迎接2020年台北祭海新年城，这届邀请到萧敬腾、西亚合唱团，也有乔阿能、苏慧伦和韩国天团 Super Junior 陪伴迷众，大家做伙来看年。拢总真侪大叫歌手，一个一个上场，嘛，互现场的迷众大家拢看甲足痛着。萧敬腾带着西亚合唱团，一个开喙，全场就嗨到直要变过去啊！歌一条一条来大唱，现场是有够热的。乔安两甲嘉嘉超海咧合唱，歌袂足袂醉的。台北、上海新年城，请来大咖的歌手轮流上阵，陪迷众来咧迎接2020年。亲爱的宝贝们，新年快乐！新年快乐！新年快乐！老婆，我爱你们！韩国的团体 Super Junior D 甲 E 将跨年场当作是家己的演唱会，牵手宝贝话袂停，互伫咧台下的迷众听到拢热啦。到达时间了后，上落尾啊上场的清风，再来一首一首的好歌，清亮的歌声，超完美的演出，为跨年晚会做一个圆满的结束。记者综合报道。